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厄运酒馆，我是孙二娘。今天给大家讲一个人类史上空难生还奇迹。这个案子是一个真实事件。在1971年的平安夜这天，17岁的朱利安·科普克在母亲的陪伴下，乘坐秘鲁国家航空公司的508号班机，终于要和身在伊基托斯工作的父亲重逢了。母女俩满怀期待。算上机组人员这架飞机一共有92人。从上飞机到起飞，一切都很顺利。朱利安也沉醉于欣赏窗外的景色，心中挂念着父亲，于是他渐渐地睡着了。大约半个小时后，机组负责人接到了来自地面的警讯，告知他们要么在附近机场先降落，要么就返航，因为他们即将穿越的热带雨林马上就会有狂暴的雷雨天气。可太过自信的飞行员执着地想要完成任务，他认为凭借他的技术和速度，完全可以穿越或者躲开雷暴。在机上其他乘客什么都不知道的情况下，他坚持驾驶飞机强行闯过雷暴区。闯进雷暴区的飞机能这么顺利就飞过去吗？当然不行。根据朱利安后来的回忆，进入雷暴区后不久，所有的乘客都变得心慌起来，但机组人员却告诉大家，没事儿，他们经常遇到这种情况。话音刚落，一道闪电击中了飞机的右翼，刹那间右翼连带着油箱瞬间起火，往右倾斜并且坠落。机舱里的乘客传出惊恐的叫声，飞机一路坠落，最终在空中解体。根据后来的估算解体时飞机的高度应该是距离地面大约3000多米左右。他们坠毁的地方就是闻名世界的地球之肺亚马逊森林的上方。朱利安说，他能够明显地感受到自己坐的3人座椅脱离了飞机的地板，然后他的耳边充满着各种爆炸声、轰鸣声、尖叫声和哭泣声。他听到母亲说的最后一句话是，这一切都结束了。忽然，朱利安感到自己的周围变得异常的安静，除了风，他听不到任何声音。他只知道自己在不停地下坠，然后就昏了过去。中间发生了什么，他不知道。他慢慢恢复了意识，由于眼睛肿胀得厉害，他没有办法像平常一样睁开双眼，他只能眯着眼睛看着眼前的一切。他看到茂密的树梢和放晴的天空，他用尽全身的力气解开了安全带，忍着剧痛慢慢地站了起来。根据他的描述，他当时除了锁骨骨折、腿部有一个很大的伤口之外，其他的身体部位没有明显的伤痕。朱利安眯着眼睛打量周围的环境，这里到处都是缠绕的树枝和茂盛的树木，周围还散落着一些飞机碎片和3个座椅。自己的母亲和其他乘客都不见了踪影。逐渐清醒的他开始意识到自己现在的处境有多危险。致命的毒蛇、巨大的蜘蛛、湍急的河流和沼泽、恐怖的鳄鱼、食人鱼等等一系列地球上最危险的东西，此刻都浮现在他的脑海里。不过幸运的是，朱利安的父母都是生物学家，他从小就听父母讲了很多雨林里的故事，也教了他很多野外求生的技能。朱利安发现他坠落的地方正好有一条流动的小河，本能告诉他，只要沿着这条小河走，就一定能够走到更大的河，也就更容易被人发现或者找到其他人。然后朱利安就拖着受伤的身体，开始顺着河流朝下游走去。由于坠机的地点位于亚马逊森林，气候常年高温多雨，在这里生长的野生果实很多都是有毒的。不认识野果的他只能什么都不吃，只靠喝水来维持生命。朱利安就这样跟着河流走了4天左右。精疲力竭的朱利安从河里慢慢地游到了岸边，到了大河，他也没有发现任何生机，他开始绝望了。就在这时，河流中飘来了一块木板，他顺着木板飘来的方向看去，竟发现了岸边上游不远处的一间小木屋。他兴奋地拖着身子赶过去，并在木屋的角落里发现了一小罐汽油，这让他内心中的绝望一扫而空，因为这不仅仅意味着小木屋可能有人居住，而且这些燃料还能让他很好地解决自己身上的蛆虫。就这样，他在小木屋里待着，竟沉沉地睡了过去。果然不出他的所料，第2天上午，小木屋里真的出现了3个人。根据事后对相关当事人的采访，才知道那个小屋里确实有人居住，但是他们是属于几个月才会去一次的护林员。
而这次能够顺利的发现朱莉安，也是因为他们才离开不久，走了一段时间后，才发现他们把汽油罐落在了小木屋。于是呢，几个人就折返回来取汽油罐，这才发现了他。否则下一次来的时候，可能发现的就是朱莉安的白骨了。几个人在小木屋里简单的给朱莉安处理了一下伤口，就立马把她送往了附近的小镇进行救治，然后又用直升机把她送到了普卡尔帕的医院。在这里，她终于和父亲团聚了。事后根据调查发现，其实在坠机当天呢，并不是所有人都当场死亡了，大约有14个人曾试图逃出这片雨林，但由于伤势过重或者没有野外生存经验，都陆陆续续的死在了雨林里。朱莉安就成了这一起空难的唯一幸存者。虽然朱莉安已经回到了父亲身边，但她因为母亲在这场灾难中永远的离开了她，而感到无限的愧疚和自责。她觉得是自己的原因才导致了母亲不幸去世。在接下来的几年里，她一直活在内疚的阴影里，时常做噩梦。因此朱莉安得了创伤后应激障碍。好在她的家人、朋友和社会人士并没有放弃她，一直以来都悉心陪伴着她。在专业和耐心的心理指导下，朱莉安逐渐恢复了健康，走出了幸存者内疚的阴影。最终，她成了一名从事野外研究的生物学博士。她希望能够充分发挥自己的力量，帮助更多像母亲一样急需帮助的人。朱莉安用了将近40年的时间才和自己和解，她不再把自己困在罪恶和悔恨的过去中，因为她是那场意外中幸运地存活下来的人。只有努力的生活，才能对得起自己，对得起去世的母亲和所有在事故中丧生的乘客们，代替他们好好的活下去。小伙伴们，如果你们遇到这样的事情，你们会怎么处理呢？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们哟。